从国中念高中就一直看着他，但是后来我在出道的时候，超级新人寻人嘛，就找我说你要选什么人，我说那你如果有办法找到某某某，我就去上。哦，结果他真的去找到那个人，那个人出来呢，看到我完全没印象。你们这个世代怎么去认识异性啊？哇，要像我们以前当中就是写信啊，或者偷偷看啊。从国中念高中就一直看着他，但是后来我在出道的时候，超级新人寻人嘛，就找我说你要选什么人，我心想不要，我不上节目了，说你拜托了拜托了，因为自己交情嘛，我说那你如果有办法找到某某某，我就去上。哦，结果他真的去找到那个人，那个人出来呢，看到我完全没印象。因为我们大部分同性就是不会说像异性恋在路上看到妹嘛就去绑啊，那我们就是透过这个这个叫 APP， 叫为 APP， 那我怎么可能用我的照片然后说不好意思可以约吗？怎么可能？所以我在国外真的比较有市场，我在台湾就是工作生活没了。我国外来，我国外那个软体打开来，叮叮叮叮叮。你看我们现在附近就很多啊，这个就是约泡茶的吗？交友交友，乖乖要不要猜个喜欢的？你就点进去啊，然后问啊，然后就比如说你想干嘛，因为基本上就是会说，就说可约吗？如果你想约的话就可约吗？想交友的话就说可交友吗？然后下一句就是说，比如自介，你就比如说好几公分，就是你身高几公分，体重几公斤，一定是超过18。会不会问他有没有结婚的状况啊？我跟你讲，我在国外很多白人那种爸爸结婚的，很想要弄我。我不知道，他们喜欢，我想他们喜欢那种亚洲长得可爱的。我还在泰国遇过那一种，那个叫 Lady Boy， 他就是有做这个奶哦，有已经做好上半身了，但下半身那一根棒子还在。哦，然后他就密我说可约吗？但是他的角色却是要的那一方。哦，他是 top 男生呐。对，因为我们一般的印象说，他做可能有做这个奶，然后就女生的形象应该是这样，应该是插着的，没想到他是站着的。